扎实的虱目鱼浆放在手上，再捏成适当大小，放入滚水中加热后成型，就成为台南在地最美味的虱目鱼丸。而糕点业者则是经过多次研发，加入台南各地的不同馅料，成为独一无二的台南府城凤凰卷。里面食材呢，我们有西港农会提供的西港在地芝麻、大湾的花生，然后将军的牛蒡，它是用牛蒡的纤维做成的牛蒡的丝。这些呢跟我们在地做结合呢，我们觉得相当有意义的。品质占比较大的优势，客人会回来找我买东西。如果我品质不顾着，我就是拿市场出来，客人不见得明年还会回来找我。400封王台南美食文化节，请捧捧。台南市长黄伟哲、远公搜狗百货董事长黄敬文与市府以及摊商代表共同启动，宣布在忠孝搜狗百货举办为期1个星期的400风华台南美食文化节正式开幕。另外严选50间台南精选物产与美食优质店家，希望能够让更多的北部民众挖掘更多元丰富的台南。搜狗哈，虽然我们在台南没有店点，但是我们从来没有觉得跟台南缺席，我们跟台南非常非常的靠近。每一年这一档台南的物产展也好，美食文化节也好，我们消费者一直都在问什么时候开始，而且大家都是满载而归。我也是购买的大户哦。台南的许多这个加工品，还有美食，还有甚至是水果、农特产品，还有包括我们水产品，都已经开始行销到外国了。所以说，外国的消费者都吃得到，何况是我们本国最优质的消费者。那尤其是本国最优质中的最优质的台北消费者，欢迎大家一定要来哦。台南美食文化节展期祭出多重的优惠活动，除了打卡分享就能够兑换限量打卡礼，消费满2000元还可以参加抽奖。丰富的台南美食与特色物产，就等着消费者感受台南400年的文化魅力。小川话